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花莲的倒溪乡有一个2岁小女童，昨对着妈妈返去外家，甲姐姐咧耍的时阵，栽落大约100公分深的水桶。当时大人听到这个姐姐话讲，妹妹跌落桶啊咯，赶紧甲小女童为这个水桶甲救出来。但是这个妹妹当下已经失去着意识。家属发现后，将其救上至门前，立即向119报案，并给予 CPR 急救措施。指挥中心接获报案后，立即派遣3名消防分队前往救援。现场有1名消防人员赶到现场接手来急救，真危险。小女童送病院也是救无转来。根据了解，当时这妈妈是伫咧厝内底咧无闲，2个囡仔就伫咧门骹口咧佚佗。这小女童溺水死亡的原因，警方会个进一步来调查。我是陈雅玲，想要跟我一起从零掌握天下事吗？赶紧按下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的订阅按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跟我一起探讨公共议题，给您最专业的华视新闻。